皇母家书。吾生母写书一封，情传育儿女之音，为儿女东土受灾，刀兵临瘟疫染身，快回新修持一贯龙华会，好见娘亲。正月里是新春，老母哭儿泪失禁，儿女们入迷津，速寻门路找娘亲。一封书信传给你儿女，见信早回心。养生法习要勤，回家真诀要记存。呼吸调顺，先天气寒养本来一点真。此事还原一名路不休，难见老娘亲。二月里龙头台，老母哭儿泪满腮。一封书早寄来，儿女莫迷酒色财。若不速寻明觉路，丧在苦劫怨谁来？真天道世上百九转，丹道明世界。这事还加明白路，一步一步登瑶台。苦修中有团圆日，母见儿女心花开。三月里三月三蟠桃会上言群仙。老母见儿多迷事，书信这才往下传。久恋红尘无回日，老母想儿传法言。真天道大法传，不渡无缘渡有缘。有时儿女登舟罢，吃了仙丹到娘前。仙丹原是自身有，老母传法快炼丹。性光炼足十六两，老母见了心欢喜。四月里立了下元，信儿女落谁家。一封书信写完毕，三教替娘去传法。真天道明传下几个励志炼黄牙。有心儿女快醒醒，顺着路线炼回家。三跪九叩拜老母娘，见儿还喜气家。五月里端阳天，提起儿女娘泪涟。儿女们坠苦烦，不知回头登法船。一封书信早寄去，怎么不见儿回还？真天道大法传，无眼痴迷不敢前。贪吃荤腥不斋戒，拉下冤账何时完？刀兵劫内死的苦，瘟疫水火更伤惨。娘为儿女遭劫难，设立天道劝臣凡。真道全凭一贯掌，还原绝路精明传。凡体炼成金刚体，后天炼的反先天。六月里热难当，老母想儿哭断肠。傻儿女丧天良，不知回家笑老娘。贪恋恩爱和名利，使心用计昼夜忙。黄泉路上无老少，地狱苦行更难挡。先天道破黄粱，到处劝化立佛堂。有志儿女快进道，线路断时空叫娘。早寻婴儿会差女，进食奥妙莲花香。七月里七月七，老母哭儿泪悲涕。儿女迷向哪里去，寄去书信知不知？机传讯度于迷，世上真道只有一。有时儿女静心炼阴阳，炼成金丹力。公园果满丹书照，天风绝为佛仙奇。八月里中秋节，老母哭儿泪悲切。叹儿女将遭劫，因耳气震随了邪。老娘书信凭寄去，不参娘亦将书撇。你遭劫苦，娘心挂苦口，良言心切切。借机比沙盘写，呼唤儿女先元节。有志儿女速进步，公园好去朝精确。九月里重阳天，老母哭儿泪不干。傻儿女失本源，忘了本性被仙佛。一封书信唤不醒，坠在苦劫万万年。
立天道驾辞传名劝名讲度有缘，指望儿女脱苦恼莫负娘的好心田，为众儿女泪难止娘的心思急乱传。十月里立了冬，老母哭儿泪双倾，哭儿女不体情竟把自己性命坑。一封书信不参悟劳心劳力耗神经，三宝耗尽归阴府往来轮回受苦情。立天道化群盟快登道暗恋千拱，采取三花顶中练舌尖甘露自春荣。乾坤交胎生真体，十月道胎生天宫。儿女早醒求天道师，此机会遭劫凶。十一月仲冬到，老娘哭儿泪悲号，儿女们那知晓竟把娘恩一概抛。书信寄来有多少，为何弃却如草毛。本来信全昧了，准备劫来受苦熬。有缘儿女速登岸，劫来想修就晚了。老母喜得道德高，老母喜得道德高。十二月整一年，老母盼儿心愁烦，儿和女妹心田为何一去不回还？想儿娘才写书信，儿女你竟忘老娘。你知贪恋假色相，难舍恩爱冤孽缠，大劫至甚伤惨苦，劫死的绝人烟，财产无恩爱晚死坠地狱身难翻，皆为娘前缺了孝娘的书信撇一边。老母越想心烦恼，书信撕碎不渡烦，停了渡开了船，想修天道难上难。刀兵劫瘟疫染火也烧来水也淹，罡风起太伤惨天塌地陷人死完。当初渡你不回转，看看可怜不可怜。修道儿女升天去，自去逍遥为佛仙。不论老少男共女，不论富贵与贫寒，皆得天盘享快乐，再不叫你灵苦烦。修道在世也安稳，半顾俗情半修仙，娘刹佛仙护佑你，大劫来时不爱咱。老母并无虚言语，儿女不信迷凡间，听左道小人言，不修天道难还原。天堂地狱两条路，儿女个人打算盘。老娘切主难言，禁止短话长写不全，唯望儿女把船上儿女的安娘心安。还加绝路及乱民，佛子细参黄庭经，欲扫尘缘新仙境，看破假象终成空。气不妄动能伏虎，心不妄动降的龙。止于至善极乐国境，即生动元阳身。采取抽天乾坤太臭皮囊里产仙童。九转丹诀切要与外而至，和内至中。是真元人才惊醒，一见书信将传登，立志脱了枷和锁，性命双修超攀龙。在世能孝父和母，道成亦孝老无身，不负老母疼儿女，日月寄书换于门。